这张照片已经喂养了大批的黑粉，在我们家吃饭，跟你师娘坐着，然后郭汾阳坐这儿，后边一大堆啊，云字科的师哥们，郭麒麟呐、张三李四啊，大伙儿都站一块儿。事情很简单，就是吃个饭。有人您说，那为什么郭汾阳能坐着呢？您看看那个照片上那个座，您看我跟他师娘那个座是不是一样的？是围着桌子摆了这一圈椅子，大林呐、小月每人一把椅子跟那坐着。郭汾阳坐那是一个黄色的塑料凳子，那会儿还小，坐他妈旁边，他妈有时候给他夹个菜什么的。那说照相吧，呼啦超都站起来了啊，都站在后边，不是你们解读的那个样。连郭麒麟的座也没有啊，然后虐待我大儿啊，就是我那句话，你混的连狗都不如，你爸爸还爱你呢，我这好大儿，我凭什么不爱他呀？郭德纲这次真的生气了，直播当面回应网友多年的质疑，说他偏心小儿子郭汾阳，不爱大儿子郭麒麟。事情的起因除了这些年网上各种谣言，还有一张家庭聚餐的照片。照片里小儿子郭汾阳坐在桌边，小板凳挨着王慧，郭麒麟却站在后面，身上还穿着外套，看起来像局外人。于是网友脑洞大开，郭德纲不给郭麒麟留座，亲爹不如徒弟重要，各种阴谋论瞬间刷屏。这些言论在网络上传得沸沸扬扬。这次郭德纲直播德云社未解之谜，现场公开回应了这件事。他直接反讽黑粉：你混得跟狗似的，你爸爸都爱得不行，我大儿子这么优秀，我凭什么不爱他？虽然这句话有点糙，但特别真实。父母对子女的爱，不是看孩子混得好不好，而是血缘本能。即便一个孩子再平凡，父母都会疼爱，更别说郭麒麟这种事业有成、孝顺懂事的儿子。所以那些所谓的不爱，不过是网友的投射，这就是典型的网络放大镜效应。一张家庭聚会合影，站着还是坐着本来没啥，结果到了网络上就被解读成家庭伦理剧。郭德纲解释得很清楚，合影时大家都站起来了，郭汾阳年纪小，给他加了个塑料小凳子方便夹菜，压根不存在什么冷落郭麒麟。可在网络舆论场里，这种画面很容易被过度解读，因为大家更爱看的是冲突和对立，而不是平淡的真相。网友为什么爱揪着偏心不放？因为在真实生活中，这种事太常见了。有的家庭确实重男轻女，有的父母确实厚此薄彼，所以一旦公众人物身上出现类似画面，大众就会自动套用到自己的家庭经验。可郭德纲这家情况真没那么复杂，虽然他属于二婚家庭，郭麒麟也并非王慧亲生，但一起生活了20多年，早已亲如母子。其实这件事也说明一个问题，明星的家务事不等于大众的谈资。咱们可以八卦，但别把八卦当真相，更不能因为一张照片就给别人家贴上偏心虐待的标签。郭德纲这次忍不住回应，某种程度上也是被道德绑架逼到墙角。娱乐圈有很多真瓜，但家庭日常的照片真的没必要拿放大镜来编剧本。郭德纲说话一向犀利，他这次正好借机给网友上了一课，别把戏精带入别人家里。你家聚餐可能也常见这种情况，孩子站着大人坐着，有时候就是为了方便合影。如果有人拿着照片说你不爱孩子，你是不是也得炸？郭德纲和郭麒麟之间的父子感情，我们外人没资格替他们评判。八卦可以看，但别把自己活成键盘侦探。